去呀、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说小黄啊，小黄，快快快快快，可不能喝这么多酒啊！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天儿已经……哎，小黄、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明白吧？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哪儿也别去，赶快回家，明白不？我得巡夜去啊，就这么着。哥哥，哎，你别走。不是我得巡夜。我郁闷。不是我得巡夜。我想倾诉倾诉。不是你倾诉你。不是，哎，我这哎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小黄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小黄，来来来来来，这么着，哎呀，站这儿啊，能站得住不？能。好，控制住啊。来，小黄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坐这儿。这是喝了酒了，这是喝了兴奋剂了，这憋的劲儿也太大了。我憋屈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你刚才说过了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生下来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我就是活的憋屈啊。这咋还变成复读机了呢？我说啊，我跟你说，小孩啊，赶紧回家休息去。哥哥，我郁闷，那你借我用用吧。小黄啊，你别这样行不？你想用我干啥呀？把你肩膀借我靠靠。不行啊，这黑灯瞎火。我就借你肩膀哭一下，咋的了？小黄，就借一下啊，借完就回家，明白不？嗯。舒服。嗯。哎哎哎哎哎，我说这咋还舒服着了呢？这还我嘿哎，小黄小黄，你得倾诉啊！撤！哎呀，我的妈！你吓我一大跳啊你呀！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剩下了？我怎么就遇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跟你说，小黄啊，我不能听你倾诉，我必须得去巡夜去，明白不？大姐夫。你来的太好了，你赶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不是，是大家，哎呦，哎呦，我认错人了啊！哎呦，我最近眼睛啊，这是老看手机看的。不，你继续，继续。哎，哎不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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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得走。你别走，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你听我跟你说，你说，你别走，不是，我有事儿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哎，顺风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哎，顺风，哎，你听我跟你说，顺风。不是我有事儿啊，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走。你说什么呀？你说不是顺风，说不是顺风，我不，你肯定是误会了。我没误会。你别再跑了，再跑就吐出来了。这大姐夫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今天晚上巡夜啊，小黄喝多了，他要跟我倾诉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明白啊，这马上就三更半夜了，他找你倾诉啊？他怎么不找别人倾诉啊？他三更半夜他找谁倾诉啊？周围没有人。我就是周围，我不是人呐，啊！他怎么不找我倾诉啊？哎呦，他怎么不抓我的手啊？小土豆，抓着了吧？你来的真好，啊！我已经抓住你的土豆秧子了，你再也回不到土里了哟。看见了不？他喝多了。不是，小黄妹妹啊，我要是回不到土里，我在这儿就发芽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啊，我怎么觉得我的口好渴呀？我也没说多少话呀。你是没说多少话，你老复读。你给我变一瓶水吧。哎，我到小卖部给你变瓶水来啊。你帮我照顾着啊。不是，你别走啊。哎，大姐夫，大姐夫，你别把我一人扔。你吵吵什么玩意儿？打我干嘛？你咋那么大声啊？我真烦呢。人在这儿呢。哎呦，呵呵呵，哎呦，小黄妹妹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？
不是，你不是要倾诉吗？没有肩膀。有，有肩膀怎么能还没有？来来来，你坐着。哎呀，哎呀，肩膀吗？不是，来，要哪半事儿？男左女右。这儿啊，行了，我就借给他。来吧，来吧，倾诉。哥呀，哎你，你说，你说我，你能不能高点儿？行行行，高点啊！哎呀，来，来来来，这给你。你说我，你是柳肩吧？一点都不舒服。呵，这小黄妹妹还。我借给他肩膀听他倾诉，他还挑肥拣瘦的，我不伺候了。我都走，你们都走，把我憋屈死，就让我在这儿憋屈着。别街坊邻居们，哎呦呦呦呦，哎呦我说来来来来，小黄妹妹啊，这三更半夜的我哪能把你一个人扔这儿啊。哎呀，来来来，是我肩膀是窄点，你看我这儿行吗？哎，我这块怎么样？啊，来来来来，这儿借你，来，来这儿，哎，这怎么样？还凑合。哎，来，请坐，请坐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对。我有车有房有存款。哎呀，我也有车，我也有存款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们家房子的首付还是我付的呢。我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。我倒是找到女人了，但是那个女人不一定是好女人。啊，生来生去把我生下了啊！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不是，小黄妹妹，咱俩感受差不多。我到这个家里边净受欺负，我也不是玉皇大帝啊。哥哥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哎。我真是活的憋屈呀！别哭，同病相怜。我们家钱上干嘛去玩去了？啊，那儿呢？啊，小骨头！哎呀，我们家的首付都是我付的呀！哇！玩铁达尼呢是吧？没有，我是，哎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你手都要镶人家身上了，你要干啥呀你？啊，听我给你，来，我今天我要不把你剁成土豆泥沙拉，我就算你长得结实，我跟你说。你行了，你听我解释行不行啊？哎，解释什么呀？不是啊，解释什么呀？哎呀，不是，这明显的是个误会嘛，啊？啊，跟我俩摆造型呢，啊，望月呢是吧？你俩也得有多惆怅啊？没有，啊，不是你呀，啊，不是你看到那样，不是哎呀，还叫什么样？你听我解释啊，你听我解释，你看啊，他喝多了，他站不住，我不能松手，我一松手他就倒了。我怎么就那么不信呢？你看。走啊！钱师傅，媳妇，这叫站不住吗？不是啊，我怎么看到一个金鸡在独立呢？哎呦我，不是媳妇儿啊，你听我说，他喝多了。起来，我自己看。你自己看。我问你。一加一等于几？二。这是我的天哪！一加一就等于二啊！别吵吵了，我就是心里郁闷，我想倾诉，我憋屈。你还憋屈呢？你还有我憋屈啊？我这都要憋绿了。你也憋屈啊？废话。那你坐那儿，我听你倾诉。你心怎么那么大呢？正好。我跟你讲讲这个小土豆的出厂设置，还有它的使用规律啥的。行了行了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这
你看不出来啊，他喝多了找谁跟谁倾诉，刚才不光跟我倾诉，还一个人呢。谁呀？我可不能出卖我的大姐夫，我告诉你，这个人大姐他都不认识。啊？钱小芳，干什么？不是我说你，你说我。你不管他喝多还是没喝多，你也不能抱他呀。我跟你说这一点，你就得向你大姐夫学习。你大姐夫是死了心的跟我上西天，我就给他找个女儿国送给他，他都不抬眼皮，顶多眯缝眼儿。大姐，你哪来的自信呢？你啊，赵刚子是你说的那样吗？是。好，行，好，是啊。哎呦，媳妇儿，来来来，你一架，你一架啊。来来来来，干啥？你们两个，哎，委屈委屈，到那儿躲一会儿啊。干啥呀？马上你们能就看见那谁跟那谁是怎么回事。来来来来，在这儿待着啊，看好了啊。哎呦，来了来了啊，来了啊，注意看啊。哎，来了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哎呀，顺风啊，你怎么不管人家呢你啊？哎呦，我管不了啊，我这个肩膀有点窄。怎么窄不窄的呀？来来来，水来了，小黄喝水吧。不要。怎么呢？我要变出来。哦，变呐，变。变出来。哎呦，你看看多浪漫呢啊。哎，你跟谁说话呢？我跟你说话。哦，跟你继续。来喝水吧。拧开。哦。来。喂我。啊，怎么不好啊？好，好，大姐夫，你看他都喝多了，他自己喝水不都洒一身呢？喂喂喂喂喂，行，来来来，来张嘴啊，小心啊！怎么样？好了，不喝了？哎，别别别，不喝呀、啊！怎么了？你这么喂不行啊你？怎么喂呀、啊？不，你得抱着喂啊！我为什么抱着喂呀、啊？你不抱着喂能行吗？他站不，你没抱着喂。我不能抱着喂，我抱着喂干啥呀？我又不是喂奶，我抱着喂他干啥呀？哎，不是，你等会儿吧你。啊，小黄妹妹，真好。小，你是不是刚才倾诉来着？嗯。哎，你是不是靠在他肩膀上倾诉来着？舒服。哎呀，哎，大姐夫，你别愣着呀、啊，人家都舒服了，你不抱人家一下？不用，他都舒服了，我还抱啥呀？大姐夫，你太不善良了。他都舒服了，你就抱人家一下，怎么了？他舒服，我也不能抱他呀。人家向你倾诉，你抱人家一下，怎么了你啊？我不能抱他，我这一辈子的拥抱只能留给你大姐。小土豆，哎、他没抱我，是你抱我的。哎呀！你抱他了？你等会儿吧，你啊！来来来来来来，小黄妹妹啊，来来，我再问你一样，我再问你一遍啊！哎，你刚才是不是晕了？没有。怎么没有啊？你刚才站都站不住，你是不是这样来着？你别晃我，太晕了。哎不，哎哎，大姐夫，来来来，你刚才站不住了，你把他抱住啊！人家站的挺好的，我抱人家干啥呀？你必须得抱住他呀！我为啥抱他？他站的挺好，我没抱。他说你抱他了，我没抱他呀！我刚才是这样的嘛、啊，你走了以后嘛、啊，我就让他给他，哎，他不要倾诉嘛，我给他肩膀，他先窄、啊，我给他胸膛，是不是这儿？来来来，你是从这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舒服，反正我们倾诉嘛、啊，他不容易，我也不容易，我也是活的憋屈呀！他妈，钱呀！你起来，不是，你行哈、啊？怎么回事？你俩怎么在这儿呢？你真行啊！你真当我不存在、啊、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在勾起他俩的回忆。瞅他嘴，给我演一遍呢啊！真好，这次你坚持住了，没把自己搭进去。怎么搭进去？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你俩刚才是不是在后边偷听来着？钱顺风知道不知道？顺风啊，哎，你是不是又坑你大姐夫呢？你啊，你这么坑我不行，俩人在后边，你就这么坑我，你怎么老让我抱他？你这么坑我，我跟你说你不行啊！天地良心啊，街坊邻居们都可以作证啊，我坑他了吗？坑什么坑啊我？我把自己都装里边了，我不是你这么坑你大姐夫可不行啊你啊！媳妇儿，我跟你说清楚了吧，这小黄妹妹冲我倾诉呢。可拉倒吧，她咋不找我倾诉呢？啊，你长得比我好看呢。凭什么找你倾诉啊？你请人大姐夫，听大姐夫说，
这个他说的对，他是找咱们倾诉来着，他不光找他，他还找我倾诉来着。他呀、啊，现在哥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啊？看见了吧？他喝多了，心里边指定有难受的事儿。这个时候他最希望别人能够倾听他的倾诉，咱要是不管他的话，搞不好还真不一定干出点啥事儿来，得帮他一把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对。这样今天晚上咱们四个人都别睡了，把他背回咱们家去，咱们可地儿的倾听。嗯，行行，好不好？钱世芬，哎，赶紧把他弄家去，快。你不怕我抱他呀？快点儿，别磨叽，你哥这会儿有他的理了。你说我真是活得憋屈呀、啊哎、对对对，小黄妹妹，来咱回家憋屈去啊。哎呀，来来来，宝贝，哎呀，哎呦我这呀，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，起来吧，我来背不动。啥叫你来呀？啊，我不，我得背他。他说说你只能背我，这事还用你呀、啊、快点快点，你来行吗？妹妹，大姐这后背都是你的，来，上来！哎呦，我的妈！关键时候还是我老婆好使。喧哗，喧哗了！我们上哪去呀？小黄妹妹，你往这儿看。哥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。大姐夫，啊，我在家里活得也憋屈，我想倾诉。你还活着憋屈？这辈子我有你这个妹夫，我憋屈死了，我还想倾诉呢。哎